俊杰。你的名字好好听啊。他画画，我弹吉他，他画画呢，跟我弹吉他一样厉害。这真的是爱的音乐。笑了笑了笑了。下雨了，我真的很心疼你。你到底喜欢谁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希望能再次看到你们开心幸福的样子。你喜欢他啊你？谢谢你，你真的很像我。那你呢？你不是跟他在一起吗？那刚才房间那又谁？